我天哪。You wish your girlfriend was a fish。一小时到了，老板，再给我做100块钱的。哇，我最后在这个大盘子里，那个鸡蛋都卖完了，鸡蛋都卖完了。Hello。我是真的加30个，你试一下吧。再搞，再搞，再搞，再搞。
不到三十到了。啊，这么快？师傅，我再续三个小时啊！还续三个小时，我实在扛不动了。接下来，哥哥交给你了。兄弟，你可不能这样，咱俩平时没仇啊。